近日 ,2018 年最不可忽视的玄幻大作道士爷强势来袭。该片是爱奇艺云腾计划首部上线影片，改编自红娘子所著同名小说，由爱奇艺文学、北京信封影业有限公司、西安思睿木影视文化传媒有限公司出品，北京蟋蟀岩影视传媒有限公司联合出品，北京信封影业制作，北京信封影业独家宣发，由耿丹浩、洞千秋、何小川、刘瑶担任出品人，于东阳、江俊担任总制片人，刘轩迪指导，由崔走照担任编剧指导，信封影业编剧不假婉莹编剧，王仲联合编剧，梁家人、林枫叶、楼南光、傅贺安琪领衔主演。凭借其酷炫特效和高能剧情，该片自9月7日在爱奇艺独家上线后便火得一发不可收拾，上映8小时分账票房便突破100万，上映3天累计分账突破500万，一直处于排行榜第一的位置，电影好评如潮，票房口碑双丰收，可见玄幻三角和小川、刘轩迪、崔走照一出手，便注定了该片的大火之势。热门题材只是引流的躯壳，好故事才能留住观众在网络电影市场。玄幻类型的影片有着广泛的受众群体，一部集智异传说、悬疑故事、情感纠葛于一身的玄幻作品，都会引起平台受众的观影欲望。但热门的题材只是外在引流的躯壳，为了保证一部电影不仅仅只是送给观众的糖衣炮弹，能不能把故事讲好，用内容打动观众，则是主创团队需要耗费心血去考虑的事情。由于网络电影制作周期短，紧张的时间中很容易造成顾头不顾尾的局面，经常被吐槽的就是不知道电影在讲什么，这实则就是没有故事的支撑。而由何小川、刘轩迪、崔走照领衔的信封影业一直致力于用精良的制作及故事内容来吸引观众，在迎合普罗大众口味的同时也很会讲故事，有自己的风格。在网络电影日渐内容化、精品化的当下，电影道师爷的整个团队都非常注重电影的故事性。该片编剧指导网文大神崔走照讲故事的能力毋庸置疑，导演刘轩迪则对每部作品所体现的价值都有自己独到的见解，更注重故事的表达。每一部呈现在观众面前的作品不是为了火爆，而是为了把故事讲好，把有思想内涵而不仅仅是浮于表面的作品传递给观众。除此之外，一直主打原创内容的信封影业此次在电影《道师爷》上也积极响应了爱奇艺以文学驱动影视，实现统一 IP 价值最大化，为初衷的云腾计划的号召。电影改编自红娘子所著的爱奇艺热门同名小说《道师爷》，惊悚女皇红娘子诡异的文风、巧妙的构思和扎实的文字功底，为影片提供了坚实的内容基础。而小说676章的故事内容再改编成电影，时必定要做些取舍，所以导演刘轩迪无论是在人物关系的组成、故事情节的设定、节奏的把控，以及其为该片所融入的戏曲元素和酷炫的特效，都为电影注入了新的活力。单元剧出没，独具匠心，信封花式营销强势助力，无论是大荧幕还是小荧屏，近些年的院线电影及网络大电影都有一个通病，有了超强的制作就忘了传达故事，有了酷炫的特效就忘了强化内容，所以在影院及网络平台都出现了很多所谓的烂片。为了防止电影会令观众觉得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花瓶，电影《道师爷》在故事的叙述上做了全新的设定，别出心裁的采用单元剧的形式，并由一位评书先生将《道师爷》书中的传奇故事娓娓道来，更加强调电影的故事性。主人公关师爷用自己的行侠仗义、救民于水火的善举，将片中的几段故事自然的衔接起来。以往单元剧的模式更多的出现于电视剧，
而在电影中单元剧的形式却不多见，毕竟这对时长有限的电影来说是很大的挑战。要想做到剧情紧凑，故事与故事之间精准的衔接，并且不让观众觉得突兀，并不是件容易的事情。而从整部电影来看，故事虽被分成了三个主体不同且并没有什么关联的故事，但每一故事都没有跳出电影想要表达的万事终有轮回、积德行善、方位正道的思想内涵。一段段真诚又耐人寻味的故事令该片在网络上口碑爆棚，热评席卷，品质内容留住观众，线上线下花式营销吸引潜在受众，精准定位网络电影受众和创意渠道的运用是信封宣发团队在营销上的重中之重。早在电影上映前夕，信封宣发团队就对该片的基础受众及潜在受众进行了深度的剖析，并准备通过线上线下联动宣传对用户进行一波无法抗拒的洗脑。线上在原有故事内容的基础上打开脑洞，以创意营销为主旨，结合抖音开屏、原创视频解说等新型媒体传播创意物料，并联动微博、微信、APP 等传统线上媒体，在精准推广的同时诱导受众进行二次传播，线下则突破了传统单一的宣传模式，创新全国城市地标打卡，结合地铁、公交、异业合作等传统硬广形式，覆盖全国，引发全民关注。通过宣发团队这样的花式营销手段，电影《道师爷》在被注入了新的活力的同时也赢得了口碑。内容积淀下也要创新，广大更需弘扬正确价值观，无论是古装玄幻还是民国玄幻，在特定的时代下都有其相应的文化背景。然而大多数的影片并没有将故事内容、时代背景和文化做到很好的融合，很容易造成为了体现文化内涵而强行融入的尴尬局面。所以道师爷在第二段故事中通过青楼女子小桃红向观师爷唱曲来诉衷肠而融入戏曲元素，就很自然，并不觉突兀。这不仅是对传统文化的一种传承，也给予了观众别样的视听盛宴。除此之外，在人物角色的设定上，该片也颇具反套路。片中第一段和第三段故事中出现的妖狐和黄皮子在民间其实是东北仙家，虽然在影视作品中二者经常被妖魔化，但在道师爷中二者虽不是正面形象，却并没有做过坏事，世事多难料，人心更似妖，二者之所以会下山寻仇，皆因人心生邪念。所以整部影片都给观众传递了一个走正道、心向善的正确价值观，每份情感都对社会的发展发挥着积极的作用。电影借着剧情的发展，展现了人与人之间纯粹的情感，在轻松愉快的过程中传播着积极向上的人生观、价值观，激起了观赏者对正义与善良的热情，让更多的人用自己的努力来回报社会。这也应是以后的网络电影作品应该积极传播的社会正能量。